镜头转回到国内，关心中华职棒的消息。例行赛呢，虽然已经落幕了，但是兄弟象队转卖的风波依旧是沸沸扬扬。平面媒体更传出了消息，指出董事长洪瑞和在今天下午已经和家人来开会商讨球队的整个动向，将会召开记者会对外说明。这个球啊，雷手跳起来，没将。中华职棒例行赛虽已落幕，但兄弟象转卖风波持续延烧。最新消息指出，象队董事长洪瑞和18号下午已和洪家其他兄弟商讨象队未来动向，预计下周召开记者会说明情况。这个落地不是太完美，但是感谢陪我们到最后的你们。兄弟象在最后一场例行赛播放回顾影片，感谢球迷29年来的支持。此外，球赛主播当天特别呼吁球迷好好收藏票根。这两段插曲引起外界联想，兄弟象该不会是不玩了？赛后，领队洪玉麟立即驳斥转卖的消息，但他也说欢迎其他企业加入。球团董事长洪瑞和则表示，兄弟饭店只是中小企业，要经营一支职棒队，不管是经济或是整体大环境，都有太多现实考量。五兄弟将讨论后再决定下一步。相对澄清，他们没有寻找买家，也没有财团和他们接触。而根据中职联盟规章，若有球队考虑转让，必须在1年前告知联盟。不过联盟官方目前并没有发布相关消息，因此这支元老球队将何去何从，要等下周才能获得解答。有线 TV 综合报道。好，晚间有最新的消息了，兄弟象队呢也宣布将在明天下午要召开记者会。兄弟球团呢到底做了什么样的决定？最快明天就有答案了。对，我想不少的象迷都是很期待他们能够留下来，那也要迫不及待想知道答案。那在明天的 UDN TV 的新闻里头就会带来相关报道。